上帝的支架的欢呼。我们一起来唱。哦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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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百下，你救主的爱，我的智慧，用幸福活过来，自由彰显真理，生命从此不再一样。献上一切给你，给你，嘿嘿嘿嘿嘿，献上一切，心里指引。我们更大声来唱。我献上一切给你，给你，嘿嘿嘿嘿嘿，我献上一切，心里指引。好，弟兄姊妹，让我们从头唱的时候，都更大声，更热情，快乐。可以呼叫，生命中的一切为你荣耀，献上我心。让我们的圣光为你照耀，用幸福活过来，自由的心这里，我寻找生命，生命从此不再一样。我献上一切给你，什么情况？我献上一切。前面唱的吗？下山唱。哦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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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拍手，再上，相信你
有能力在宝座上写，我们只相信耶稣，神迹与人心，你的万万有，祝你能够，耶稣，将这山挪挪走，没有任何疑惑，祝你能够往前走。I know you can， 凡事又能做，凡事在你都能够。可不可以到最上？再别无他名，世上无人能像你。凡事在你都能够、oh, I know you can， 再别无他名，世上无人能相比、oh, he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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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ey. Are you ready?想你，反转一切的美好。耶稣，耶稣，你带着我来仰望。好弟兄姐妹，相信上帝是万事为我效力的神。阿门。大声的来个欢呼。哈利路亚。好，跟着音乐会运动。耶稣是那良善的神， Ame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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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耶稣是那良善的神， Amen。 今天晚上让我们也闭上我们的眼睛，要打开你属灵的眼睛，因为今天晚上你要安静的专注的定睛在我们美好又良善的神身上。 Amen， 一起来敬拜他。在等候中你光照我，要我走在你旨意中，领受应许，不住摇动，平静在你荣耀，我心无旁无敬拜，为歌
让我更靠近你，哦主，你必与我同行，你必使我安息，当你，你必为我战胜仇敌。开一个极静晋级果实，反正就是会让你可以安静，可以听不到外面人的声音，然后你也听不外面的人也听不见你的声音的一个这样的静音的一个领域。我想告诉你的是，在这个外面有许多的风暴，可能是家里的事情，可能是朋友，可能是同学，有可能是老师，有可能是你遇到很多的瞎事，又有可能是那些杂音，是那控告你自己的声音。但我想告诉你的是，今天晚上当你专注在神的面前，他会为你打开这个领域，是让你再也不会再听见那些控告，是让你只听见他的声音，是让你只能听见他对你诉说的爱，是让你只能听见是的主，你与我同在。所以今天晚上再一次邀请你，你说主啊，我就是与你在这个当中，就算外面有再多的风暴，主我也不担心，我也不害怕，我也不去想，因为我的眼目只需要专注想思想你的话语。再次来敬拜，我心无旁骛敬拜，为更加与主接近，随我四面受敌，神之间的我心无旁骛
那新歌，唱出那新的语言，唱出对神的爱。在你的手中献上给你，阿门。赞美你，灵火前行，在你的道路里，让我认识你。梦里恩典阴影与我同行，使我安心。我想赋予你，我想赋予你，再次领我前行，在你的道路里，让我认识你。梦里恩典阴影想赋予你，我想赋予你。一起来唱。当我每个日子曙光乍现之际，愿我选择决定我的向你，我能更有意义，指引你的指引，活出荣耀生命，全然为你。就在那一瞬间，听你说，我
来打发。蒙你恩典应允，与我同行，使我安心。我想赋予你，我想赋予你。用你的声音来敬拜他，领我前进，在你的道路里，让我认识你。蒙你恩典应允，与我同行，使我安心。我想赋予你，我想赋予你，领我前进，在你的道路里，让我认识你。蒙你恩典应允，与我同行，使我安心。我想赋予你，我想赋予你。最后时刻告诉我们，我们想赋予神。我们常常会觉得降服好像很痛苦，因为降服你要做一件事情是你要承认你的不足，因为降服你要做的一件事情是不再是你来掌权。所以降服在于很多人的生命当中提到降服就想到好痛好难，但这首诗歌告诉我们的是，当我们降服的时候，神会带领我们进入安息。当我们降服的时候，那些我们又大又难的事，他会带领我们进入安息。当我们降服的时候，当我们全然交托的时候，不是难的，而是神会带领我们经历到那清省的，经历到那安歇的，经历到我们不需要再彷徨无助了，经历到我们不需要再焦虑了，我们不需要再假装自己可以了。所以降服，降服做的第一件事情是最难的，但当我们跨出去的时候，你后面所看见的会是神所为你预备那丰盛的恩典。你要做的第一件事情，唯一一件事情，就是你要愿意，要愿意降服，要愿意摆下，要愿意承认自己的不足，要愿意谦卑在神的面前说，神求你来帮我，神求你来帮我，求你来帮我，神求你来主宰我的生命，神求你来掌管我的一切。对，如果这是你，你说我今天愿意做下一个决定，我完全的降服，我不再是说自己能，而是我谦卑下来。因为当我们说我们不能的时候，神的刚强就要复辟在我们的生命里面。就如果这个人是你，让我们高举双手，让我们高举双手，让我们一起来祷告，一二三，在主们来到你的面前来祷告，我们完全的降服，完全的交托，是完全的降服，完全的交托。那没有人逼我们，是我们愿意的，是我们愿意的，是我们想要，是我们知道。当我们承认不足的时候，当我们谦卑在你面前的时候，你的大能大力就要浇灌下来，圣灵就要在我们生命当中做那新的事情，我们就要成为那新的品牌，承接那新的恩膏。这主，当我们承认我们不足的时候，我们会看见更多的恩典，我们会经历到更多的富足。这主，我们来到你的面前，我们谦卑自己，我们降服自己，我们把一切交在你的面前。就给他来撒巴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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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主要是有你在帮助我们。Amen。 主，今天晚上我们就做下一个决定，就全然交给你。Amen。
就是毫无保留的交给你。耶稣，今天晚上让我们得着完全的释放。主，今天晚上让我们安息在你里面。主，今天晚上我们要降服在你里面，因为我们知道所有的软弱，你要在我们这些软弱上显得你刚强。耶稣，谢谢你，我们感谢赞美你，祷告奉你得胜的名。接下来让我们再做一个祷告。有些人你说我真的可以交托，我可以，我可以全然交托，但有时候我们是不是会被现在眼前所遇到的这个状况你没办法交托？什么意思？当你为着你的家人祷告许久，但你怎样都看不见他们因着你的祷告而有改变，这个情况你敢交托吗？当你为着你的同学祷告许久了，成为 DJYG 特务已经三学期了，你同学毫无改变，甚至有时候收到饼干还会有一个嘲笑的神情，这个时候你仍然另定心志说，神，我降服你，我相信会成就吗？所以其实最难的要交托的一件事情是你所预见到的事实，你所预见到的景况。可是让我告诉你，当我们愿意把这样的情况交托给神的时候，带着信心持续宣告的时候，带着信心持续祷告的时候，我告诉你，你所祷告的一定会成就。 Amen。 你所祷告的，你所看见的画面一定会成就。一人信主，全家就必得救的恩典一定会发生在你的生命当中。所以我鼓励你现在此时此刻看见什么样祷告许久的事情还没有成就的，我要你看见的不是现在的情况，我要你看见的是已经成就的情况。所以如果你是为你家人祷告，我要你现在看见你家人就在你旁边跟你一起敬拜赞美神。如果你是为你的同学信主祷告，我要你现在就看见他们坐在你旁边，他们高举双手赞美神。如果你为了你的同学，你的人际关系祷告，那你就要看见你进到校园的时候是最受欢迎的。所以你看见了什么？你想要祷告什么？如果你看见了，让我们高举双手为着这些画面祷告。我鼓励每一个人都要看见，我鼓励你都要看见，你可以看见。所以让我们高举双手为着你所祷告的，你所看见要成就的画面，我们再一次交到神的面前。一二三数啊，我们交到你的面前。家人一同坐在餐桌上开心的享用晚餐。 Amen。 可能很多时候你祷告很久说家人要信主，很多时候你祷告很久说为什么我的家不是一个完整的家，但今天上帝给我的画面是他相信在未来的某一天你可以跟你的家人在餐桌上开心的吃着饭，聊着天，因为有神在你们的家中。 Amen。 那一人得救全家就必得救的恩典今天要降临在你的生命。 Amen。我相信我所看见的画面今天是要在台下所有人，当你有这个需要的，你今天就是向上帝来领受。Amen。 上帝会把这样的恩典给你。 Amen。恩典给我们， Amen。 就是我们看见了，说我们跟我们的同学是很合入的， Amen。 说我们看见了，就是我们去邀请的时候，同学要答应我们的邀请了。Amen。 说我们看见我前面、我后面、我左边、我右边的同学要能够来到教会了。Amen。 说看见我的同学跟我一起敬拜赞美了。Amen。 说我看见他们决志了，我看见他们接受耶稣成为他们生命中的救主了。Amen。 说我们就是来祷告，主，我们看见这些画面了。Amen。 说我们来宣告，主，这些都要来成就了。Amen。 耶稣，愿你应许不落空。Amen。 主，你是信实的。Amen。 你是良善的。主，我们真的将我们的同学、我们的福音名单
全然交给你，主你要来拯救，赞美你的主，打破你得胜的名，阿们。认真的看着你的左右的同学，跟他说：“你的祷告一定会成就。”你的祷告一定会成就。